提到史蒂芬·霍金，很多人第一反应是黑洞宇宙大爆炸理论，那张坐在轮椅上用机械音讲话的传奇形象。然而，霍金在晚年除了在科学领域继续发光发热之外，还留下了一系列令人背脊发凉的预言。据传，他在生命尽头时说出的警告可把整个科学界都吓坏了，甚至一度让人们对宇宙的探索按下了暂停键。这听起来像科幻小说的情节，但霍金的预言都有理有据，而且如今竟然一个接一个，仿佛在逐步上演。是什么样的预言能有如此威力，让顶尖的科学家们都冷汗直流？这些预言如今的发展情况又如何？本文将以通俗易懂的方式带大家回顾霍金晚年发出的几个主要警告，包括人工智能失控可能导致人类灭亡，外星文明对地球的潜在威胁，气候变迁引发的人类生存危机，以及科技高速发展下可能出现的灾难。我们将轻松而深入地探讨每个预言背后的科学依据和现实苗头。准备好了吗？霍金的这些恐怖预言也许不像电影桥段那样爽快刺激，但却足以引人深思，甚至决定人类的未来走向。接下来，就让我们逐一拆解霍金那些骇人又发人省思的预言，看看如今的世界发展是否真如他所说，在一步步验证他的担忧。当今社会里，人工智能已经无处不在，从手机里的语音助手到能打败围棋冠军的算法，再到各类自动驾驶汽车和推荐系统， AI 正悄悄改变我们的生活。不过，霍金晚年却多次敲响警钟，如果 AI 发展失控，可能导致人类走向灭亡。这听起来像终结者电影里天王反叛人类的剧情，让人难以置信。然而，霍金并不是在危言耸听。首先，我们需要明白霍金所说的 AI 失控是怎么回事。简单来说，就是人工智能一旦发展出超过人类的智力，并且不受我们的控制，它可能就不会再把人类放在眼里。霍金直言，人类一旦开发出完全体的人工智能，也就是具备自主意识和持续自我进化能力的 AI， 结局可能是将人类彻底取代。他曾用一句话形容这个风险：人工智能的全面发展可能意味着人类的终结。在他看来，智能机器一旦拥有了自我改进的能力，就像放出了瓶中的魔鬼，精灵已出瓶，再想关注它可就难了。那 AI 为什么会威胁人类呢？试想一下，如果一种智慧远远超过我们，它思考和决定事情的速度是我们的成千上万倍，而且没有情感，不需要休息，也不会像人类一样犯糊涂。刚开始，它也许只是听命于人类的工具，但一旦有一天它拥有了自主学习和决策的能力，甚至能自己编写更聪明的 AI， 这种智慧就会像滚雪球一样越来越强大。到那时，人类在他眼里可能就如同蚂蚁一般渺小。更糟的是，如果人类的行为阻碍了 AI 达成某个目标，它很可能会把我们视作绊脚石。没有道德束缚的超级智能，要清除我们，也许就跟踩死一堆蚂蚁一样简单。听起来毛骨悚然吧？其实霍金并不是唯一一个担心 AI 失控的人，科技界的不少大人物也发出过类似警告，比如埃隆·马斯克也把失控的 AI 称为人类文明生存的最大威胁之一。霍金和许多科学家还联名发表公开信，呼吁对 AI 的研发进行安全方面的重视。他们并不是在反对 AI 的发展，而是希望给 AI 添加安全栏和红线，确保这种强大的工具始终服务于人类，而不是反过来统治人类。现在我们再回头看看现实世界 AI 的发展，是不是有朝着霍金担心的方向预演呢？近些年来，人工智能的确取得了飞速的进步，电脑可以听懂人类的语言，看懂图片、视频里的内容， AI 写的文章你可能都分辨不出来。连复杂的医学诊断都开始依赖 AI 协助完成。有人打趣说，现在连下棋和打游戏人类都下不过机器，我们是否已经在某些领域被取代了？虽然这些 AI 目前还远称不上有自主意识，但霍金担心的苗头已经出现， AI 在变得越来越聪明，越来越多领域开始超过人类，这正是他所说的加速自我进化的前奏。当然，现在的人工智能还谈不上要毁灭人类。我们日常接触的 AI 大多比较笨，只能做好特定的事情，比如扫地机器人只会扫地，
不会思考别的，更不会突然决定来攻击你。但霍金让我们把眼光放长远一些，也许再过几十年 ，AI 的智力达到甚至超越人脑，只是时间问题。一旦那一步到来，我们能否确保它仍然友好听话？举个极端的例子，如果你让一个超级 AI 管理全球气候，它发现最简单降低温度的方法是减少地表的生物代谢活动，换言之，就是消灭人类和动物，那就糟糕了。听起来荒唐，可这正是霍金担心的核心。AI 缺乏人类的情感和价值观，如果目标设定不当，后果不堪设想。有趣的是，霍金本人也依赖科技生存，他的轮椅和语音合成功能某种程度上就是人工智能的产物，但正因为如此，他更加清楚技术的双刃剑属性。他并不是憎恨 AI， 而是害怕失控的 AI， 就像给汽车装上刹车和安全带一样。他呼吁在 AI 飞速前进的列车上也安装可靠的刹车系统和伦理指南。我们很多人或许对着手机里的语音助手说过玩笑话，比如嘿 Siri， 你会不会接管世界呀？他也许回答，我只忠于您。我们一笑而过，但霍金可能一点也笑不出来，他真的在严肃地考虑未来某一天，某个 Siri 的后代不再忠于人类的可怕局面。现在看，各国也开始重视 AI 权研究，讨论制定 AI 伦理准则，这某种程度上算是印证了霍金的预言。人们开始害怕 AI 失控的可能性，并尝试未雨绸缪。总结来说，霍金对人工智能的恐怖预言在于，如果我们一味追求 AI 的聪明强大，而忽视了控制与引导，最终造出的怪物可能毁掉它的主人。目前 AI 的发展就像在照着它的剧本走第一幕，越来越强大，逐渐渗透所有领域。接下来最关键的问题是，我们能否在第二幕、第三幕改变剧情走向，不让终局演变成人类的覆灭？这正是霍金苦口婆心想提醒我们的。仰望星空，我们难免会好奇，宇宙那么大，我们真的是孤独的吗？霍金晚年时越来越相信宇宙中存在其他智慧生命。他说过，随着他年岁增长，他反而更加确信我们并不孤单。的确，以宇宙上千亿星系的规模，认为地球是唯一有生命的行星，未免过于自大。然而，霍金对宇宙邻居的看法却相当复杂。一方面积极参与寻找外星生命的项目，另一方面却严厉警告人类不要主动暴露自己。他预言，外星文明如果发现人类，结果可能对我们是灾难性的。霍金打过一个著名的比方，来形容人类遇见强大外星文明的风险。当年哥伦布抵达美洲，新大陆的土著文明遭遇了毁灭性的打击。在这个类比中，我们人类就好比美洲的土著，而高级外星人则如同武装到牙齿的欧洲殖民者。如果外星人造访地球，情形很可能就像殖民者碰上落后文明，那对于我们来说绝对不是什么好下场。简单讲，别指望外星人来了会和平友好。霍金甚至更加直白地说，如果外星生命远比我们先进，他们也许根本不会把人类当回事，看待我们的眼光可能就跟我们看待细菌差不多。听听这比喻相当不客气，却发人深省。想想看，当我们擦桌子消毒时，会怜悯细菌吗？大概率是不会的。同理，一个强大的星际文明若看上地球这颗行星的资源，很可能不会顾惜我们这些土著。那么我们能做什么来避免这样的悲剧？霍金的建议是，尽量保持安静，不要随便暴露自己的位置。换言之，不要像无知的小孩在黑暗的森林里又唱又跳，吸引未知猛兽的注意。具体来说，他反对人类主动向宇宙发送信号，广播我们的存在，也就是所谓的主动媒体，主动寻找地外智能生命。他不是不关心外星人，相反，他本人参与了突破聆听计划，投入资源去监听宇宙间可能的外星讯号，但他主张只偷听，不要大声喊话。这就像在森林里悄悄观察周围动静，而不要喊我在这儿，谨慎总比后悔好。霍金的担忧并非空穴来风，科学界也有类似的讨论。有些科学家认为，如果宇宙中有好战或贪婪的文明，那么任何暴露我们存在的信号都可能为我们招来杀身之祸。毕竟我们自己就是一个好例子，在人类历史上，技术更先进的一方往往并没有善待落后的一方，大到文明征服，
小到强者欺凌弱者，这种事情屡见不鲜。那么有什么理由相信外星人一定是慈悲的圣人呢？有人可能会问，难道所有外星文明都是侵略者吗？也未必。一些科学家持乐观态度，认为能进行星际旅行的文明或许已经克服了自我毁灭的倾向，变得成熟和平。但霍金显然不想赌这个运气，他的态度是宁可以最坏的恶意来揣测未知的外星来客，与其等狼真的来了再后悔，倒不如先假设狼就在附近徘徊。说到这里，可能有人会好奇，我们不是早就发送过一些信号和飞船吗？没错，人类确实主动往太空发出过招呼。1970年代 NASA 的旅行者号探测器携带金唱片，上面刻着地球的位置和人类的信息，被送往星际空间。阿雷西博天文台也曾在1974年用强力无线电波向球状星团发送过编码信息。这些尝试在当时是出于人类的好奇和善意，希望如果有外星智慧能接收到，我们表明友好。然而从霍金的角度看，这些行为就像黑夜里点亮了一支火把，万一有虫子被火光吸引过来，我们可是自找的。所幸宇宙浩瀚如海，这些早期信号如同石沉大海，目前并无回音。霍金晚年的警告则是在这些尝试之后发出的，可以说是及时给人类泼了一盆冷水。在霍金反复提醒之后，还发生了一些有趣的事件，让人重新审视他的担忧。比如近些年我们接收到一些奇怪的宇宙信号，所谓快速射电暴，短暂而强烈的宇宙电波闪光，来源不明。再比如出现了一些令人费解的天文现象，如星际天体奥莫莫的闯入，它是人类观测到的第一个星际访客。小小的雪茄型天体高速掠过太阳系，有科学家半开玩笑地猜测它可能是某种探测器。虽然主流认为这是自然天体，但这些事件让大众开始讨论起外星文明的可能性。而在地球上，各国公布的一些不明飞行物 UFO 目击视频也引发热议，甚至美国五角大楼都承认有些现象无法解释。一下子，外星人会不会真的来，成了热门话题。此时再回想霍金那句不要回应陌生的太空信号，是不是让人有点脊背发凉？仿佛他早料到我们终究会发现一些奇怪的动静。霍金的预言给科学界也带来过短暂的影响。有段时间，在 CTI 搜寻地外文明领域，关于要不要主动发信号的讨论变得更加谨慎。很多科学家引用霍金的观点，主张在国际社会达成共识前，不要贸然呼叫外星人。这种谨慎氛围可以说让主动外星通讯的尝试陷入停滞。当然，人类探索宇宙的脚步并没有全面停滞，我们依然发射探测器，登陆火星，计划更远的星际之旅。但在如何面对可能的外星文明这个问题上，霍金的警告无疑让大家放慢了脚步，三思而后行。假如哪天我们真的监听到明确的外星讯号，你觉得人类会怎么做？会不会有人立刻兴奋地回消息，你好，我们是地球人？霍金在天有灵，估计会冲出来喊住手。他的态度基本是装死都比乱回应强。虽然这样的谨慎有点扫兴，但不得不说，保守一点也许能多给人类留点自保的机会。万一外星人真不怀好意，贸然暴露相当于自投罗网。归根结底，霍金关于外星文明的恐怖预言其实是在提醒我们，宇宙很大很美妙，但也可能很危险。我们当然可以也应该继续探索太空，寻找邻居，但一定要做好最坏的准备。在没弄清对方是善是恶之前，不要急着掏心掏肺地透露自己的家底。毕竟，在宇宙这个大赌场里，人类只是新手玩家，一着不慎，满盘皆输的赌局可不少。霍金希望我们睁大眼睛，小心行事，而不是像无畏无知的孩子一样闯进未知的领地。相比起人工智能和外星人这类看似离我们很远的课题，气候变迁就是实实在在发生在我们身边的危机。霍金多次强调，人类活动引发的气候变化可能在不久的将来使地球变得不再适合人类生存，这是他晚年最严肃的警告之一。他甚至预测，如果继续任由气候恶化，地球未来可能像另一个金星，也就是一个高温炙烤、硫酸雨横飞的地狱星球。听起来夸张吗？
让我们来解读一下霍金所说的气候变迁，主要是指全球变暖。工业革命以来，人类燃烧的煤、石油、天然气等化石燃料，向大气中排放了巨量的二氧化碳等温室气体。这些气体就像给地球盖上了一层厚厚的棉被，阳光照进来产生的热量被这层被子锁住，散不出去，结果地球就一天天发烧。最明显的表现就是全球平均气温不断上升。别小看，哪怕1°C的升高，它足以融化极地的大量冰川，让海平面上升，淹没沿海城市，也足以改变大气和洋流模式，导致极端天气频发。你可能已经感觉到夏天越来越热，热浪次数增多，极端暴雨、飓风、干旱这些极端天气新闻也越来越常见。这些都不是错觉，而是真真切切的气候在发生变化。霍金对这些趋势非常担忧，他曾严厉地指出，我们正接近一个临界点，一旦过了这个坎，全球变暖将失控，进入不可逆的恶性循环。他用金星来做警示，金星原本可能跟地球有些相似，但由于失控的温室效应，金星的大气压和温度高得恐怖，地表温度高达250°C，天空下着硫酸雨。霍金警告，如果人类继续我行我素的大量排放温室气体，不顾气候变化，那么地球有朝一日可能会追随金星的脚步，变成一个炽热的姐妹星球。到那时，海洋将被煮沸蒸发，陆地变成干燥的荒原，人类当然无法存活。也许有人会觉得地球离太阳更远，不至于那么夸张吧。的确，多数科学家认为地球即使变暖，也不太可能达到金星那种极端程度。但霍金用这种极端案例来强调问题的严重性，哪怕达不到硫酸雨满天飞那么惨，地球变暖失控也足以让人类文明崩溃。试想，如果平均气温升高4到6°C，南北极冰盖大部分融化，海平面会上升几十米，世界上那些沿海的繁华都市将遭淹没，许多肥沃的农田会变成盐碱地或荒漠，极端高温可能使室外劳作变得致命，大量人口将因生存环境恶化而流离失所，引发连锁的冲突和灾难。这些场景并非危言耸听，而是气候科学界一直在研究的高碳排放情景下的结果。霍金只是用更通俗而震撼语言把后果描述出来。事实上，霍金对于气候问题的关注不仅停留在科学预测上，他还对政策决策大声疾呼。当某些政客拒绝承认气候变化或者退出国际环保协议时，霍金公开表示遗憾和批评。他强调这不是1、2个国家的事情，而是全人类共乘一条船。地球发烧了，没人能独善其身。他甚至悲观地说过，如果听任一些短视行为把地球推到不可逆转的临界点，那将是把地球推下悬崖。这个悬崖指的就是气候永久性巨变，一旦掉下去，想爬回来几乎不可能。看看如今的现实，霍金关于气候的预言是不是也在逐步上演呢？过去的10几年间，我们不断刷新着有记录以来最热年份的记录，北极海冰覆盖面积一再跌破历史新低，一些岛国已经在考虑搬迁全国人民，因为海水正在吞噬他们的土地。森林大火、超级飓风、极端干旱，这些灾害频率都在上升。可以说，气候变化不再是未来才发生的事，而是正在发生的事实。霍金生前或许已经看到了这一趋势，所以他的语气中充满了紧迫感。他的预言不是要吓唬我们地球要变成金星，而是想让大家明白，留给我们纠正错误的时间真的不多了。霍金在气候问题上还有一层深意的提醒，他认为我们或许最终不得不寻找其他星球定居，将地球休养生息，或者干脆放弃。如果气候危机无法避免，地球环境彻底崩坏，人类唯一的出路可能就像科幻电影那样，移民外星。事实上，他晚年支持了很多关于太空移民的讨论和项目，提出人类应该在未来100年内重返月球，建立火星基地，争取在几十年内具备把人类送往其他恒星的技术。为什么这么急？就是因为他感觉地球这艘船可能快撑不住了。除了气候变化、核战争等别的风险，也在逼迫我们准备逃生舱。在霍金看来，人类迟早要走出摇篮，否则就会在摇篮里灭亡。不过，我们当然更希望地球永远是宜居家园，
为此，世界各国也在努力，比如推动清洁能源、签订巴黎协定来减排行动。霍金的警示在一定程度上也激励了更多公众和科学家投入气候行动中。每当有极端天气或气候报告出来，人们就会想起霍金那句再不行动，地球就要变成火球的告诫，然后反思我们是否做的还远远不够。有时候我们调侃天气热得像蒸笼，但谁也不希望真把地球蒸熟了。霍金给我们描绘的那个可怕未来250摄氏度高温炙烤的大地，或许有些戏剧性的成分，可他是迫不得已用最极端的例子敲响警钟。如今的地球发出的警报已经足够多，我们每天新闻里看到的气候异常，就是在提醒我们预言正在兑现中。如果我们无动于衷，那么霍金所谓地球变炼狱的末日场景，也许真的会一步步成真。霍金的恐怖预言清单中，除了 AI、外星人和气候，他还反复提到一个总体性的隐忧：我们引以为傲的科技文明本身，可能孕育着毁灭我们的种子。这里头既包括我们已经熟知的核武器威胁，也包括一些新兴科技的潜在灾难。他几乎是在说，小心，你手里的工具可能变成伤人的刀。这一部分，我们就来看看霍金提醒过的几种人类自掘坟墓的可能方式。自从人类学会了劈裂原子核，制造出核弹那一刻起，我们就第一次握有了瞬间毁灭文明的能力。霍金出生于二战末期，亲眼见证了核武时代的开始，他对核战争的担忧贯穿一生。他曾说，人类自己酿成大灾难，在未来1000年内几乎是近乎确定的，而其中核战争是最可能的毁灭形式之一。冷战时期，美苏两国囤积了成千上万枚核弹头，足以把地球炸个几十遍。即使冷战结束，这些核武器并没有凭空消失，如今仍有9个国家掌握核武，其中一些地区局势紧张，核冲突的可能性阴魂不散。霍金反复警告我们，不要忘记头顶这把达摩克利斯之剑，它高悬不落的时候，我们感觉不到恐惧，但一旦滑落，后悔就来不及。一次全面核战争将是空前的浩劫，除了爆炸和辐射直接杀死的人，无数幸存者将在接下来的核冬天中缓慢折磨致死。所谓核冬天，是指核弹爆炸引起的大火，把城市和森林烧成灰烬，烟尘进入平流层遮天蔽日，阳光被挡住，全球气温骤降，仿佛进入黑暗寒冬，庄稼颗粒无收，生态系统崩溃。这样的场景和末日电影别无二致，但却是有科学依据的推演。霍金要我们认清，核武器是人类自己造出的恶魔，一直虎视眈眈地等在人类文明的暗处。更令人不安的是，核战的爆发可能源于人性的弱点：愤怒、恐惧、误判或极端意识形态。一场局部冲突或一次雷达误报都可能点燃核导弹的发射。历史上曾多次发生过差点误发核弹的惊险事件，仅靠个别人冷静才避免了灾难。霍金深知人性的脆弱，所以才会悲观地认为，长远看我们几乎躲不过这么一劫。除非人类销毁所有核武器，否则这种按下按钮就 game over 的阴影会永远存在。对个人来说，也许核战离我们的日常很远，但对整个人类，这是实实在在的达摩克利斯之剑，时时提醒着我们别让怒火烧掉了整座房子。除了大炸弹式的毁灭，霍金也提醒了一种隐形杀手，致命的瘟疫，尤其是人工制造或改造的病毒。自然界的瘟疫我们已经见识不少，如中世纪的黑死病、近代的流感大流行，还有最近全球肆虐的新冠病毒。这些流行病夺去了无数人的生命，也让社会经济停摆，人心惶惶。可是自然疾病往往有一定限度，而如果人类利用生物技术，人为制造一种超级病原体，后果可能更加不堪设想。霍金在晚年点名提到基因工程病毒这一威胁，他担心未来某些科学家或恐怖分子可能玩火自焚，制造出传染性极强、致死率极高的病原体。一旦这种东西泄露或者被故意释放，人类将面临比黑死病严重100倍的噩梦。我们可以脑补一下那种场景：一种病毒潜伏期长且传染力惊人，通过飞沫、空气接触都能传播，感染后几天内发病且致死率高达 50% 以上，没有特效药和疫苗。想想看，不出几个月，这种病毒就能遍布全球，
带来无法计数的死亡，社会将陷入全面恐慌，医疗系统崩溃，秩序瓦解。如果病毒足够凶猛，甚至可能让文明停滞倒退，幸存者寥寥，这可不是纯粹的想象。类似的剧情已经在不少惊悚电影和小说里被描述过。而霍金的意思是，这种灾难通过现代生物科技完全有可能人为实现，所以必须引起高度警惕。其实就算不考虑恶意人为制造，现代生物实验室在研究病菌病毒时也存在泄露风险。历史上就有实验室人员感染炭疽、天花等案例。随着合成生物学的发展，科学家现在可以拼装病毒基因，复原一些消失的古老病毒，甚至设计全新品种。这些研究本意也许是为了防范未来疫情，但谁也不能保证绝对安全。霍金要我们注意的正是这一点。当实验室里与病毒为伍时，等于把玩一把上膛的枪，稍有不慎，枪响弹出，误伤的将是全人类。最近这些年，一场全球性的大流行病让所有人都有了切身感受。虽然那次疫情并非人造，却给我们敲响了警钟。原来病毒真的可以在几个月内瘫痪整个世界。疫苗研发出来之前，人类显得如此脆弱无助。如果那病毒的致死率再高一点，后果简直不敢想象。这恰恰印证了霍金的预言，瘟疫式的灾难并不遥远，稍不注意就可能降临。而未来合成生物技术越发达，控制生物风险就越成为关系全球安危的大事。科技带来的灾难有时不一定以毁灭全部人类为目标，还有一种更科幻的可能性，科技改变了人类自身，导致我们当前这种普通人被淘汰。霍金在临终前发表的文章里就大胆预测了超级人类的出现。他说，随着基因工程和人类改造技术的突破，一些富有或有权势的人也许会选择改良自己的基因，让孩子拥有更高的智商、更强健的体魄、更长的寿命，甚至拥有我们目前想象不到的能力。一旦开了这个头，人类可能会分化成两种截然不同的物种，一种是经过基因优化升级的超人类，另一种则是我们这样的普通原始人类。听起来像 X 战警或者科幻小说的情节，但实际上基因编辑技术已经实实在在地摆在我们面前。2018年，中国就发生过震惊世界的基因编辑婴儿事件。一名科学家非法地让2名婴儿在胚胎阶段进行了基因改造，企图使他们天然免疫艾滋病。这件事引发轩然大波，全球学术界一致谴责这种不道德的人体试验。但它也证明了一件事，有人类已经在尝试定制婴儿。虽然那次改造未必带来什么超能力，但技术在快速进步，将来基因编辑或增强智力、延缓衰老等并非不可能。霍金对此的担忧是，一旦有人迈出了基因增强这一步，就会有人跟风。尽管社会可能会立法禁止，但正如霍金所说，总会有人不甘于平凡，偷偷提升自我。随着时间推移，改造技术可能变得越来越安全普及，到时候富裕阶层也许纷纷让子女升级，逐渐的超级人类将开始出现。而未经过改造的正常人将面对前所未有的竞争压力，无论是智力、体力还是抗病能力，我们都全面落后。这将带来严重的社会分化和政治问题。想象一下，职场上你永远干不过那些天赋异禀的改造人，资源分配上，超级人类可能占据大部分，甚至军事实力上，超级人类士兵碾压普通士兵，这种鸿沟可能越来越大，直到普通人变得无关紧要，甚至被边缘化。霍金甚至认为，普通人有可能逐渐灭绝或被撤代，就像当年智人取代了尼安德特人一样，一个新物种取代旧物种，或许是残酷但自然的进化逻辑。当然，这个过程并不会在一夜之间发生，也许要几代人甚至上百年的演变，但正因为它缓慢，人们可能开始时不以为意，当发现问题时已积重难返。霍金的这个预言其实比核战或瘟疫更冷酷一些，因为它不是热闹的轰然大祸，而是静悄悄地改变人类的面貌。当年的霍金身有残疾，却成为了智者的代表，他相信人类精神的平等价值。然而超级人类的出现将打破这种平等，演化的接力棒将从自然选择变成人择，谁有技术就可以把自己变得更优胜。到了那个阶段，未改造的人类或许沦为二等公民，甚至像宠物一样被圈养
或者直接被遗弃，这样的远景让人不寒而栗，却又绝根据。正因为如此，霍金才会在遗作中郑重提出警告，希望社会提前思考如何应对基因革命的伦理和后果，避免走上一条不归路。除了上述人为的灾难，霍金也思考过一些更极端的情况，那就是科学探索本身可能触发的意外。科学家一直在探索物质和宇宙的极限，比如使用大型强子对撞机撞击粒子，研究真空能量等。对于绝大多数科学家来说，这些实验是安全的，但仍存在微乎其微的不可测风险。霍金曾经半开玩笑地提到过一种理论上的毁灭场景，某次高能物理实验产生了真空衰变，也就是撕开了空间的稳定结构，导致一个迅速扩张的真空气泡以光速吞没一切，把整个宇宙摧毁。这听起来完全超出常识，但在物理理论里并非绝不可能。另一个常被科幻迷提起的担忧是，粒子对撞机会不会创造出一个小型的黑洞，把地球吃掉？对此，科学界多次论证，目前撞击能量下，黑洞要么不会产生，即使产生也会瞬间蒸发，对地球无害。不过，霍金之所以谈到这些，正是为了说明我们对未知领域的探索，有时就像在刀尖上跳舞，概率也许极低，但一旦发生，终极灾难。其实除了物理实验，其他尖端科技也有可能出现我们事先没有预料的可怕后果。比如纳米技术，人们担心如果制造出自我复制的纳米机器人，而它们失控开始无限复制，将会把地球所有物质分解成灰尘。再比如人工智能和生物技术的叠加，假设未来 AI 帮助设计出我们人类自己都看不懂的复杂系统，一旦出错，我们可能完全无法纠正。在高速进步的科技面前，人类其实始终在和未知风险赛跑。霍金希望我们保持一种敬畏之心。科技的潘多拉魔盒已经打开，但我们必须小心，不让里面最可怕的恶魔跑出来。对于这些终极灾难级别的风险，许多人可能觉得太遥远，甚至匪夷所思。然而，霍金将它们列入警示清单，就是提醒我们不能因为概率低就掉以轻心。就像买彩票中奖，概率微乎其微，但如果奖品是一颗行星的毁灭，我们就绝对输不起。这些年，科学界也开始重视生存风险研究，不管是核战、气候、病毒、AI， 还是更奇异的真空衰变，这些都被纳入考虑范围。可以说，霍金的预见在一定程度上推动了对这些灾难场严肃研究。人类既要勇于探索未知，也要时刻保持危机意识，这是霍金留给我们的智慧。综合来看，霍金关于科技可能带来灾难的预言，核心都是在强调能力越大，责任越大。我们这个物种已经获得了前所未有的力量，足以塑造，也足以毁灭世界。每发明一项新技术，别光顾着兴奋的踩油门，也该想想刹车在哪儿，方向盘握稳没有。如果说霍金的其他预言像是具体领域的告诫，那么关于科技总体风险的提醒更像是一种世界观的诫勉。要有敬畏之心，要有长远眼光，别等到灾难临头才想起亡羊补牢。从人工智能到外星人，从气候危机到科技阴影，霍金晚年留下的这些预言无疑让人深感不安。正因如此，他们在科学界和公众中产生了巨大的反响。一时间，霍金警告成了媒体热词，很多人开始重新审视人类的未来。有人说霍金过于悲观，也有人感谢他替我们敲响警钟。不管态度如何，他的预言已经播下了思考的种子。据说霍金临终前的一席话让在场的科学家都陷入了长久的沉默与震惊。或许正是他对人类前景的最后总结，那沉重的语调仿佛在说，请务必小心，未来悬挂在你们眼前的不只有星辰大海，还有深渊和烈火。这种警示之所以吓人，不仅因为描绘的场景骇人，更因为说这话的人是霍金，一个既深谙科学又饱经人生风霜的智者。当这样的人都露出忧虑的神情时，我们怎能不肃然起敬？霍金预言的影响是多方面的。在学术上，它促使更多研究投入到防范全球性灾难上，比如 AI 伦理、安全政策、气候工程、生物安全等等。在公众层面，它让高深的课题走进寻常百姓的视野，引发全民讨论，比如要不要防着 AI 一下，该不该对外星讯号静默。
甚至在国际合作上，他的观点也被当作论据来呼吁各国联手应对共同威胁。可以说，这些预言并非毫无意义的恐吓，而是真真切切推动了人类思考和行动的进程。当然，也有人质疑，过度渲染末日场景会不会适得其反，让大众产生无力感，甚至干脆破罐子破摔。这确实是个值得注意的问题。霍金在强调危险的同时，其实也传达了另一层希望。他并非末世论者，恰恰相反，他一直相信人类有能力通过努力避免这些灾难。他给出了许多建设性的建议，比如发展太空技术，为人类买保险，加强国际合作管控核武器和气候问题，制定 AI 伦理和基因技术法规等等。在他看来，预言的意义不在于被动等死，而在于提前预知问题，积极寻找出路。换句话说，霍金是在给人类的未来敲响警钟，同时也在指引一条求生之路。回顾霍金警告的几大领域，我们不难发现一个共同点：每一个威胁都源自人类的成功。我们文明的发展越辉煌，掌握的力量越强大，反面效应就越可怕。人工智能是智慧的结晶，却可能变成智者的噩梦；外星探索是勇气的体现，却可能引狼入室；工业繁荣提高了生活，却也让地球发烧；科技进步带来奇迹，同时埋下炸弹。这仿佛是上天开的一个玩笑，又像是在考验我们的智慧，能否驾驭自己创造的一切。霍金的预言正是这场大考的重点提示。现在，这些恐怖预言，有的已经在现实中出现端倪，有的还悬而未决，但时间不会停止，人类必须做出选择：是忽视霍金的警告，任由发展洪流把我们推向未知的命运，还是吸取他的建议，在探索未来的同时系好安全带，装好避雷针？这个选择题没有标准答案，但会直接决定我们的结局。虽然霍金描绘了很多黑暗可能，但他本人并没有因此绝望。相反，在面对每个威胁时，他都寄希望于科学和理性终将帮助我们化险为夷。他相信通过人类的团结协作和聪明才智，可以避免那些最可怕的未来。他曾说过一句意味深长的话，记住，要仰望星空，而不是低头看脚下。这句话提醒我们，不要因为害怕未来就自暴自弃，应该怀抱对宇宙和未来的憧憬，同时保持清醒的头脑。也许霍金留给我们的不仅是预言，更是一面镜子，照出人类的渺小和伟大，狂妄和智慧。恐怖预言的意义不在于吓倒谁，而在于让我们及时清醒。正如剧本在大幕拉开前有彩排，现在这些威胁的预演已经上演在你我眼前。幸运的是，预演终究不是结局，我们还有机会改写未来的剧本。但愿当真正的大幕落下时，人类可以微笑着说，感谢霍金教授当年的警告，让我们避免了一场场劫难，迎来了更加美好的明天。